就在5月8号，美国真的开始大规模公开 UAP 档案了。162份与不明飞行物、地外生命以及所谓异常空中现象有关的政府文件被正式放了出来。更诡异的是，很多文件刚点开，你看到的不是内容，而是一大片黑条，整页的遮挡，只剩下几个零碎单词：高速移动、目标消失、无法识别、未知。官方解释说，被删除的只是目击者身份、军事设施位置以及敏感信息。但问题是，如果这些东西真的只是普通误判，为什么几十年过去了，很多内容依然不敢完全公开？而且这次公开的档案里还出现了阿波罗12号和17号任务期间拍摄的部分历史影像，有些资料已经尘封了半个多世纪。美国方面甚至表示，后面还会继续公开，每隔几周就再放出一批，直到把几十年来积压的 UAP 档案全部公开完。事情到这里其实已经有点不对劲了，因为以前关于 UFO 的话题，大多数时候都只是都市传说，你信也行，不信也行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现在是美国政府亲自下场，亲口承认，天空里确实存在一部分目前无法解释的东西。注意，这里最关键的不是外星人3个字，而是无法解释。美国全域异常解决办公室前主任肖恩·科克·帕特里克曾经说过，绝大部分 UAP 事件最后都能找到原因，可能是气球，可能是鸟群，也可能是雷达故障。但问题在于，总会剩下一小部分案例解释不了，而且越查越奇怪。有战斗机飞行员亲眼看到目标悬停在空中，但雷达数据显示那个东西正在以极高速度移动。有红外系统拍到异常热源，可肉眼却什么都看不到。还有些目标能在几秒钟内突然加速、转向、消失，甚至完全不符合人类目前已知的空气动力学逻辑。目视、雷达、红外3套系统的数据彼此矛盾，最后调查人员只能在报告上写下4个字：无法解释。问题来了，如果这些东西既不是普通飞行器，也不是自然现象，那它们到底是什么？关于这个问题，这些年其实出现过很多猜测，但其中最出名也最让人头皮发麻的是下面这3种假说。注意，这3种理论目前都没有被主流科学界证实，它们只是人类面对未知时提出的一些大胆猜想。但有时候，真正让人不安的往往不是答案，而是问题本身。第一种猜测，他们几万年前就来过地球，这就是著名的古宇航员假说。这个理论之所以能流传几十年，是因为它抓住了一个很奇怪的现象。你会发现，世界上很多古老文明里都反复出现过相似描述。从埃及到玛雅，从苏美尔到印度史诗，不同文明中都提到过从天而降的神、会飞的战车、喷火的天空之物，以及突然教会人类知识的神秘存在。更奇怪的是，有些文明之间甚至相隔几千公里，理论上根本没有接触过，但留下的神话描述却惊人的相似。古人当然会把这些东西称作神，因为他们根本无法理解。但如果换个角度呢？如果古人看到的并不是神，而是某种远超他们认知的高等技术，那会怎么样？你想想，一个连飞机都不存在的时代，如果真的有飞行器从天而降，古人不可能写出什么推进系统、金属外壳、反重力装置，他们只会说天空中出现了发光的神，神坐着火焰战车降临人间。这就是古宇航员假说最吸引人的地方。他把古代神话和今天那些无法解释的 UAP 现象强行连成了一条线。如果这个假说成立，那这些不明飞行物根本不是第一次出现，他们可能在人类刚学会抬头看天的时候就已经在观察我们了。当然，这个理论的问题也很明显，证据太弱，很多所谓神秘遗迹其实都能用古代文明本身的发展来解释。金字塔宏伟不代表一定是外星人造的，古代天文知识先进也不意味着一定有高等文明帮助。所以直到今天，古宇航员假说依然更像一种大胆联想。但它真正恐怖的地方不在于证明外星人，而在于他提出了另一个问题：如果高等文明真的接触过古代人类，那他们留下的记录会不会根本不是科学报告，而是神话？第二种猜测，他们根本不是外星人，而是地球原住民。这个理论有个名字叫滞留纪假说。
听起来像科幻小说，但它其实是一个真正被学术界讨论过的问题。这个假说并不是说史前文明一定存在，它真正想问的是，如果地球在几千万年前真的诞生过一次工业文明，今天的人类还能找到他们的痕迹吗？先别急着笑，你算笔账，地球已经46亿岁了，而人类真正拥有工业文明不过短短200-300年，就算把整个智人历史都算进去，也不过几十万年，在地球历史里连一瞬间都算不上。那问题来了，在人类之前，地球有没有可能出现过另一批智慧生命？他们发展出了科技，建立过文明，甚至改变过地球环境，最后又被某场全球灾难彻底抹掉。要知道，地球是会删档的。如果人类明天突然消失，1000年后城市会被植物吞没，10000年后大部分钢铁建筑开始崩塌，100万年后绝大多数人类痕迹都会消失，几千万年后板块运动甚至会把很多遗迹直接拖进地幔，彻底抹除。到那时候，曾经辉煌的人类文明可能只剩下一层异常沉积物，或者几组奇怪的同位素数据。这才是滞留纪假说最吓人的地方，它不是在证明史前文明，而是在提醒你，地球的时间尺度远远超过人类想象。我们总觉得自己是这颗星球的主人，但放到几十亿年的时间里，人类也许只是刚搬进来没多久的新房客。而如果把这个理论和今天的 UAP 联系起来，就会出现一个更诡异的猜测。也许这些未知飞行物根本不是从外太空来的，它们可能一直就在地球上，藏在深海，藏在地下，藏在我们从未真正探索过的区域。要知道，直到今天，人类对深海的了解程度，甚至还不如月球表面。第三种猜测，也是最让人细思极恐的一种动物园假说。简单来说，在这个理论里，整个人类文明可能只是高等文明观察中的实验样本，地球像一个被隔离起来的巨大自然保护区，而人类只是里面的观察对象。这个理论是为了解释著名的费米悖论，也就是如果宇宙里真的存在大量高等文明，为什么我们到现在还没发现它们？动物园假说给出的答案是，不是发现不了，而是对方故意不接触。就像人类去观察野生动物，不会天天冲进森林跟猴子聊天。高等文明也许早就在观察人类，但他们选择不干涉、不交流，只是在远处默默记录，看我们怎么发展科技，怎么看待战争，怎么处理核武器，怎么看待人工智能，甚至看我们能不能熬过文明危机。如果这个理论是真的，那今天那些被拍到的 UAP 可能根本不是什么外星战舰，而更像是观测设备，偶尔被飞行员撞见，偶尔被雷达扫到，偶尔在红外镜头里留下模糊影像。他们不是藏不住，而是根本没必要完全隐藏，因为在人家眼里，我们可能还不值得正式接触。这个假说最可怕的地方就在于，如果它是真的，那人类文明也许从来都不是宇宙舞台上的主角，我们甚至连观众都算不上，只是实验台上的样本。当然，刚才说的这些理论目前都没有任何决定性证据，无论是古宇航员、史前文明，还是动物园假说，都还停留在猜测阶段。但这次美国大规模公开 UAP 档案，真正改变的一件事是，关于不明飞行物这个话题，它第一次开始被当成一个严肃问题讨论。以前提到 UFO， 很多人第一反应是疯子、阴谋论、都市传说，但现在越来越多官方文件开始承认，有些现象确实存在，只是人类目前解释不了。而真正让人后背发凉的，其实并不是外星人到底存不存在，而是如果某一天答案真的公开了，人类真的准备好接受了吗？你最相信哪一种假说？或者你有没有更离谱、更脑洞大开的想法？这里是宇宙之思，宇宙很大，人类很小，但是探索星辰大海，我们从未停步。